OK，那作为一个视频创作者，我相信每个人都很享受视频里那种视觉上的冲击力，画面的精美，然后大光圈带来的这种前后景的虚化，设计巧妙的转场，当然还有极具电影感的色调。但是呢，这些都是需要一定的成本和一定的经验才能够实现的。那如果我现在告诉你有一种方法能够提升你的视频的观赏性，但是呢，却跟前期的素材拍摄啊，跟你的经验技巧，以及跟你使用的器材都没有太大的关系，你相信吗？好了，刚才其实开了个玩笑，其实什么都没有发生，只是我在视频的后期加了一个音效的设计，但是你看，一个简单的音效设计却足以骗过你的眼睛。尽管我刚才正襟危坐在这里，你却认为我，对吧？所以 OK， 今天呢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后期时候的一个非常好的好伙伴，让我们用我们的耳朵来看见画面。如果你关注我的频道足够久的话，你可能会留意到，我是一个比较喜欢在我自己的视频，特别是旅拍视频中加入一些音效设计的人。那我们呢，先来看一个例子。怎么样？视频的画面应该还算精美，然后视频的这个配乐也还不错。那我们再来看一下，如果同样的视频加了音效设计，它会是怎么样？OK， 例子看完了。好的视频是什么？在我心目中，好的视频是让观众有一种身临其境的感觉。唯美的画面再加上韵律感十足的 BGM， 虽然可以让素材变得生动、变得鲜美，但是如果缺少了音效设计的一部分，那就像你们之前看到的那一条一样，你的素材其实是没有生命力的，它缺少了这么一点点的灵性。只有在加了音效以后呢，你的视频才能够变得又鲜又活起来。今天我就来跟大家分享一下我在音效设计上面的一些经验，毕竟我是一个比较喜欢用音效设计的人。那我会把我分享的主要的内容，它的时间节点放在屏幕上面，包括了下面的这些方面。首先呢，我觉得应该回答一个最基础的问题，就是我们应该在视频中运用什么样的音效？那我的答案其实非常简单，我们在使用音效的时候，应该尽量遵从我们的视觉，就是我们看到的，和听觉的统一性，就是我们听到的。那寻找影像与声音的这个匹配和一致性。举个例子很简单，比如当我们看到大海的时候，我们会想到什么样的声音呢？我们可能会想到海浪冲刷在礁石上的声音，我们可能会想到远处的这种海鸥飞过的声音。那同样的，如果我们看到森林的时候，我们能够想到的可能就是那种鸟叫声，还有风吹过树叶的声音，以及可能有人踩在路上小石头发出那种碎石子儿和鞋底摩擦的声音。所以一个简单的方法来判断你的音效是否合适，其实很简单，就是你可以先闭上眼睛，然后你来听你运用的这一段音效，然后你的脑海中出现的画面是否跟你最终想要展现的一个画面有一致性或者有关联性。如果是的话，那么这个音效就是一个非常合适的音效。了解了这一点以后呢，我们再来讲一讲，
如何获取音效。其实如何获取音效呢，它是分了很多很多的方法。那我这里归纳了一下我用到一些常用的方法。最常见的一个呢，就是我们不要忽略的我们的剪辑工具，我们的 Final Cut 也好，我们的 PR 也好，它其实有一个后期的这个音效的 library， 里面是有很多很多的免费音效。所以如果你要寻找一些很普通音效，比如说是汽车在马路上递喇叭的声音、开门关门的声音，都可以通过这个自带的 library 实现。那另外一个我找音效的地方呢，叫做 freesound.org， 我会把这个地址也打在屏幕上。那这个音效库它的好处呢，就是它里边所有音效都是免费的。当然呢，它是纯英文的一个音效搜索，所以你必须要把你的关键词，就是你要熟悉这个英文单词，你才能够搜索到这些音效。那另外还有一点呢，就是由于这个音效库它里边的这些音效全都是用户上传的，因此呢，有可能你搜到一个音效以后，你会发现里边有很多很多这种垃圾音效，你需要进行自己的一些排除。那第三个获取音效的方式呢，当然就是自己去录制一些声音。那比如说大家看到的视频里边这一段人拉小提琴的声音，这其实是我通过这个 MK1440 的麦克风录制的。这也是我最近常用的一支麦克风，因为它的体积非常小巧，旅拍的时候非常方便携带，并且它的音色也很好大家听那段琴声就能够听出来，而且呢，它的这个指向性非常非常的强。当然了，我们还可以去人为的制造一些音效。那如果大家对这方面的东西感兴趣的话，我建议大家去看一部很小的片子，是那个 Great Big Story 拍摄的，叫做 The Magic of Making Sound。In Hollywood, everything is magic and make-believe. Gloves with paper clips are dog paws. Even what you hear. We are storytellers with sound. Over here we have a feather duster, used for bird wings. We bring sound into the story and we can create any mood with that sound. 那说到音效制作呢，我其实就想到特里，因为我最早看的一个关于音效自己制作音效的，就是那个特里制作的那个Whoosh，就是那个转场的那个声音。那我就问特里，我说你现在也开发了一个大拍档的剪辑助手这样一个软件，既然你做这个软件里边包括什么特效啊、BGM 啊，还有 LUT 等一系列的工具，为什么没有把音效这一块也打包放在这个软件里边呢？然后特里告诉我，他其实已经做了这方面的规划了，但是呢，由于现在团队的整个工作重心都放在了这个软件的 Windows 端的开发上，因此呢，他们现在还没有这么快能够把音效的这一块放出来。那后期呢，可能是会在2个版本同时上线音效的下载功能。所以如果感兴趣的小伙伴呢，也可以去关注一下视频大拍档的这一款软件。那以上呢，就是我们获取音效的一些方式。那除了这个以外呢，还有一个我觉得比较容易被大家忽略的就是拟音。那大自然中呢，其实有很多东西我们是听不见任何声音的，比如说我们最常见的太阳，太阳是没有声音的，或者是说我们听不见太阳的这个发光发热的声音。当然了，让我意识到光线也可以有声音的是下面的这个片子。是的，就是大家熟悉的星球大战的这个光剑的声音。于是呢，我就开始尝试在我的视频中也加入一些，怎么说呢，符合逻辑的拟音，比如这样的拟音，用来实现某些情绪和节奏的控制。那我们常见的转场呢，就是这个whoosh的这个声音，我刚才提到的，其实它也是一种拟音。听到这个声音的时候呢，你会下意识地产生一种镜头是在快速的摇动和场景突然切换的这样的感觉。而在我们现实生活中，我们知道镜头的这样的移动是并没有声音的。那接下来呢，就是我在使用时所遵循的几个原则，基本的原则，或者是说一些技巧吧。首先是我们最常用的一个声音关于音效的原则，就是渐入渐出的原则。这个呢，在软件里边非常的好操作，不管是在 Final Cut 还是在PR 里边，就是 fade in fade out 这样的操作非常简单。这个技巧呢，可以让我们的耳朵去慢慢的适应这个声音，同时呢，除了遵循这个渐入渐出的原则以外呢，我们还要遵循一个叫做先入后出的原则，就是在画面还没有到来的时候，我们可以慢慢的把声音带进去，
然后等到这个画面结束以后，下一个画面进来的时候呢，声音再慢慢的退出，不要让你的音效只跟这个画面的长度是一样的。那另外呢，音效设计还要符合常识，不要喧宾夺主，不要强迫你的观众去听到这个音效。那观众在看视频的时候呢，要意识不到这个音效的存在，那这样的音效呢，就是一个好的音效。另外，声音也是有层次的，一般情况下，我们的这个主体的对话，还有一些旁白，应该是最有力的，也是最清晰的一层。像我现在说话，那大部分情况下呢，声音控制在-6到-18 dB， 其次呢才是音效，最后呢才是调动这个情绪用的 BGM， 也就是背景音乐。背景音乐呢，可以随着你的整个视频的节奏呢时大时小，特别是当人物说话的时候，这个背景音乐就应该小下来。然后当人物没有说话，一些这样的 B-roll 的时候呢，背景音乐可以再上去一点。那音效呢是基本上大致保持在一个相对比较平均的位置上。那唯一需要注意的是呢，声音它是有距离感，也有空间感，也有方向感的。主体远的时候呢，声音就小，这是一个常识，反之亦然。那在不同大小和材质的空间里边呢，声音也会产生不同的回响。比如说我现在坐在这里录视频，这是一个小小的房间。那你在这里听到的声音，跟你如果我坐在一个体育馆里面录到的这样的更大空间里边录到的声音，它的回响是完全不一样的。那最后呢，声音也是有方向的。如果你是用一些立体声的麦克风，像我之前介绍过一支森海塞尔的 MK1440， 就是这个400的双腔版本，那它录到的声音呢，就能够明显的听到左右耳的这种方向感。比如说画面里一辆汽车驶过的时候，你就能听到声音这样一个从左到右连续变化的一个过程，这就是声音的方向感。所以音效设计它虽然是一个非常简单容易入门的这样一个后期的工具，但如果你想把它做到100%的完美，做到一些细节上的逼真，那也是需要花费很大的力气和功夫的。好了，以上就是关于我的音效设计的全部的经验，那花最少的时间学最多的知识。各位好，我是胡子盖，我们下次再见。